今日嘅伊资个股推介系中国建材3323。经济日报投资二话组拣选原因系水泥行业表现同地产及基建投资有密切关联嘅。随住地产投资2023年预料回复增长，同埋基建投资增速加快，水泥需求回升将会有助水泥股重拾盈利动力，推介行业龙头中国建材。中国建材上个月发盈警，预告2022年全年盈利跌大约50%，去到81亿人民币。有关因素已经反映在股价内嘅。展望2023年水泥需求回升，中国建材的盈利预料重拾增长动力。按彭博综合预测啦，咁就今年出今明两年啦吓，咁就盈利分别升59%同埋19%嘅。中国建材星期四收在7.07元，2023年预测市盈率4.2倍，息率8厘，现股值吸引。中国建材一月份升穿长期下降轨，走势转强，过去两个几月是6.8整固，策略上可以6.8吸纳。上望大行给予价平均目标价8.5，而跌穿一月低位6.23就止蚀。